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故事客栈讲民间故事、惊险案件等诸多话题，邀请大家来今天的故事。民间故事：少女贪饮，相约半夜咳嗽未好，媒婆夜间垂下布条即可。明朝年间，山东青州府有一位富家子弟叫王庆，父母早亡，给他留下了一份富足的家业。王庆自小也读过书，只因无人管束，后来书没读好，但练就了一身吹拉弹唱、吟风弄月的本事，经常与一帮浪荡公子往来于风月场之中。王庆风流倜傥，知趣多情，不仅惹得许多风尘女子神魂颠倒，连一些良家女子也被他弄得夫妻不和。妻子经常劝说他本分一些，但王庆不但不收敛，反而嫌妻子多管闲事，行为越来越出格。一天早上，王庆不知道刚从哪个良家里刚钻出来，走在街上，忽然一抬头，看见临街有一座小楼上有个漂亮女子掀开脸，正在往外泼洗脸水。王庆一看不要紧，顿时抹了半边，腿脚也不听使唤，竟然僵在了原地。王庆毕竟是情场老手，下意识地咳嗽了一声。那位女子听见后，往王庆的方向扫了一眼，发现一个美貌公子正在盯住自己看。两面相对，四目相视，一个漂亮女子，一个风流帅哥。只见那女子微微一笑，王庆顿时三魂丢了两魂。只因为楼上楼下相隔，两人不便说话，王庆当时插翅飞上去的心都有。正在这时，楼里走出一位中年男子，王庆急忙回避，等他再往楼上看时，窗户已经关上，再也看不见那位女子。王庆又在下面走来走去，指望能再看那位女子一眼，可是再也没有了下文。王庆只好作罢，继续找地方寻欢作乐。可是今时与往日不同，不管身边的女子多么漂亮，不管节目多么精彩，王庆始终打不起精神，心思都在刚才那名女子身上。朋友们早看出王庆的异常，纷纷取笑他，王庆也不恼，只是一笑了之。好不容易挨到酒局结束，王庆又从原路返回，只盼望能再看那女子一眼。尽管王庆在那个楼下咳嗽的嗓子疼，也始终没见那名女子露面。王庆向周围的人打听女子家里的情况，这才知道这家姓潘，一家三口，夫妻两人带一个女儿。父亲老潘借住与官府有点交情，经常干一些吃拿卡要的事情，邻居没有一个不骂的。老潘的女儿叫香秀，刚好16岁，不仅人长得漂亮，而且还没有出嫁，在这一带很有名气。王庆打听明白后，便准备回家，不经意的又望了一下那扇窗户，只见那女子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站在窗前，一直在注视住自己。两人眉目传情，感觉心里都有些意思。从此王庆便经常在香秀楼下转悠，而且都是以咳嗽为号，有时见一面，有时见不上。但是因为老潘太霸道，两人一直都没有找到合适的机会。一天夜里，王庆在家里特别烦躁，就想一个人出去转转，不知不觉地走到了香秀的楼下，而香秀此时正好也倚在窗前，抬头赏月。王庆轻声咳嗽一下，香秀在上面看得清楚，两人会心一笑。王庆赶紧从袖中取出一个香囊，往上投去，正好被香秀接住，看了一眼便藏在衣服里。香秀身上没有带什么东西，只好脱下一只绣鞋扔了下去。王庆接住一看，小巧可爱，欣喜异常。两人互相打了个手势，正当热闹的时候，只听见香秀的父母在喊他，便匆忙把窗户关上了。王庆回家后，自己回到书房休息，拿出那只绣鞋在灯下把玩，脑子里闪出一幅幅景象，心中想到这事儿需要有个人从中牵线搭桥，设法上楼才好。如果只是这磨凭空磨牙，眼饱腹饥，谁能受得了？左思右想，王庆想出一个计策，这才安心的睡下了。第二天，王庆带上银子，
便走到潘家附近，在一家茶馆里坐下，正好能观察潘家的动静。事情就是这么巧，王庆看见一个脉搏，手里提住个小篮子进了潘家，过了有半个时辰，才从里面乐呵呵的走出来。王庆赶紧追了上去，近前一看，这位脉婆不是别人，正是走街串户的王婆，名义上是个卖花的，实际上是借此说媒拉皮条，因此谁家的门都能进，谁家的事都门而清。王庆把他叫住，说：王妈妈，最近怎么不常到我家里走走？我们家里那些女眷都等住你的话呢。王婆说：我早就想去拜会大娘，可惜最近总有些琐事，一时绊住了身子。两人边说边走到了王婆的门口。王婆有个儿子叫王猛，在家里做屠宰生意，为人粗暴，酗酒成性，有时坏脾气一上来，对王婆非打即骂。王婆请王庆到家里坐一坐，王庆却忌惮王猛的为人，不敢进去，说道：王妈妈，能不能找个地方借一步说话？王婆一听，说：我先进去放一下东西。过了一会儿，出来问道：大爷有什么事情尽管说。王庆把他请到一个酒楼上，点了好酒好菜，对王婆说：我有一事要麻烦妈妈，只怕你做不来。王婆笑道：不是我夸口，在这一带还没有我不知道的事情，更没有我想办却办不成的事情。有事情你尽管说，包在我身上。王庆说：如此便好。于是把身子探上前去，低声说道：我遇到一个漂亮女子，对我有些意思，可惜没有人从中牵线，一时间难以上手。听说王妈妈与她家里最熟，特意把你找来，去帮我知会一声。如果此事成了，我绝不会忘记你的恩情。今日我先给妈妈10两银子作为定金，事成之后，我再奉送20两。说完，便掏出10两银子。王婆眼前一亮，说道：银子是小事，你先告诉我是哪一家的姑娘。王庆把银子往他面前一推，说道：正是潘家的女儿香秀，你与她熟悉吗？王婆说：原来是那个闺女，我平时见她一本正经的，听说还是个雏呢，不像是要出来打野蛇的，她怎么住了你的道啊？王庆把自己如何遇到她，他如何送自己绣鞋的事情告诉了王婆。王婆说道：这个事情可不好办。王庆急忙问：怎么了？王婆说：他家的老子太凶，家里除了他们3人，再也没有一个闲人，平时家里管得严，不好进他的家门呢。这个我还真不敢打包票。王庆说：刚才你还说没有办不成的事呢，怎么现在往后缩了？难道是嫌我银子给的不够？如果你能把事情办成，我再多给你2匹好不了。王婆献了白花花的银子，心里早已动了火，想了一会儿，说道：如果你是真心想做成，我便替你去试一试。如果成了，是你们2人的缘分，如果不成，也不要怨我无能。这银子你先收起来，等事情办得差不多了，我再来找你要。只不过那只绣鞋要先给我，我带上它，好去做个话头。王庆说：你不收银子，我怎么能放心？王婆就等这句话，说道：既然如此，那我就先收下。如果事情不成，我再退给你。王庆把绣鞋从衣袖里拿出来，递给王婆。王婆仔细看了看，说了句妙，然后连银子带鞋都收了起来。2人又喝了几杯酒，便一起出门了。临别时，王婆又嘱咐道：此事情急不得，待我慢慢为你谋划。王庆说：好饭不怕晚，只求妈妈用心，静候佳音便是。且说香秀自从见了王庆之后，竟患起了相思病，整天茶饭不思，心想我若是能嫁这样一个人，也不算白活一世。但不知道他姓甚名谁。那天晚上，香秀得了王庆的香囊，恨不得当时跳下楼去，与他一走了之。此后没事的时候，便把那个香囊拿出来把玩，对什么事情也都不上心。这一天，香秀又在家里犯花痴，忽然听到楼下有人说话，
走到楼梯口一看，正是卖花的王婆，便赶紧招呼她上楼。两人见面之后，寒暄了半天，又看了半天的画。香秀从她的篮子里选了几枝花，付了银子，突然看见底下有个红绸包，香秀特别好奇，便问王妈妈这是什么？王婆故作神秘道，这是一个要紧的东西，你可看不得。香秀是个小孩子脾气，说道，怎么看不得？我偏要看。说完便上去抢。王婆假装躲避，却故意露了个破绽给他，让他把红绸包抢在手。香秀笑住打开一看，顿时傻了眼，原来正是那天晚上他送给王庆的那只绣鞋，瞬间脸长得通红。王婆顺势把鞋抢过去，说道，别人的东西你只管乱抢。香秀假装不知，说道，只是一只绣鞋而已，有那么珍贵吗？还神秘秘的。王婆说，你是觉得没什么，但有人却把它看得比命还重，让我四处寻访配个对儿呢。香秀知道是那人来让王婆通风报信，心中欢喜，便也不好再隐瞒，取出另一只绣鞋来说道，妈妈，我这里倒是有一只，正它与它是一对儿。王婆说，鞋是对上了，可人怎么办呢？香秀害羞的低下头，说道，这件事情既然妈妈都知道了，我也无需隐瞒，正好借此问个明白。那个人是谁？平时是做什么的？王婆把王庆好好的夸奖了一番，说道，那位官人叫王庆，为人潇洒多情，家里财产颇多，现在整天对你念念不忘，茶饭不思，听说我与你熟，特意让我来与你报个信，可是怎么把他放进来呢？香秀说，你是知道的，我父亲特别严厉，管得又死，晚上熄灯之后都要来我房里照一遍才肯下去休息，怎么办呢？你有什么办法吗？王婆干这种事情特别在行，说道，办法倒是有一个，你晚上早些睡，等你父母查完房之后，依旧以咳嗽为号，然后把麂皮布揭起来垂下窗户，让公子沿着布条爬上来便是，到了5更时分再原路返回，这样起不是神不知鬼不觉。香秀一听高兴道，妈妈，那他什么时候过来？王婆说，你先别急啊，今天晚上肯定不行，我得回去告诉他，让他准备一下。你把这只鞋也给我吧，我以此为信物，回去向他知会一声，就明天晚上吧。香秀说，这样最好，等他明天晚上过来的时候，正好把2只鞋都带给我。两人又假装聊了一会儿，便散了。你说王婆这种人吧，害一个武大还不够，连这种良家女子都要害，这种人真是祸害。王婆出来后没有回家，而是直接去找王庆报信，可是不巧，王庆又出去鬼混了。第二天一大早，王婆又去找他，家里人说昨夜没有回来，不知道去哪儿了。王婆心想，他娘的，找我的时候猴儿急，有好事的时候人却不见了，只好回到家里。此时王猛正在家里准备杀猪，让母亲上前帮一把。王婆说自己换个衣服便过来。王猛见母亲行动诡异，便跟着母亲进了屋。正当王婆换衣服的时候，突然掉下来一个红绸包。王猛是个见钱眼开的人，以为是银子，便捡起来查看，只见里面是一双绣鞋，有些失望，又看了2眼，叹道，谁家女子常一双这样的好脚，肯定是个有姿色的婆娘，若是能与她睡上一宿，也不枉此生。正当王猛发愣的时候，母亲见他正在看那双鞋，连忙过来抢，说道，赶紧把东西还给我。王猛知道母亲惯做媒的，往后一闪，说道，这鞋是穿旧的，却要用红绸包住，肯定有原因，你不告诉我，我便不害你。王婆平时特别怕儿子，便把整个事情的来龙去脉告诉了他。王猛听母亲说了此事，心生淫念，却假装惊道，母亲，你怎么不早对我说，差点惹出大祸来。王婆问道，什么意思？王猛说，俗话说，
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这样的事情，你们能瞒得了基石，万一被老潘知道了，你惹得起吗？他若是知道你从中拿了银子，牵线搭桥，要是耍起横来，恐怕连我的店都要搭上。王婆听儿子这么一说，顿时慌了神，说道：你说的有道理，我赶紧把这些和银子还给人家吧，可是不敢招惹这些爷爷们。王猛问道：银子在哪里？王婆便取出银子给他看。王猛一把夺了过来，说道：母亲，这银子和鞋都先放在我这里，万一日后他们从别人那里弄出事来，连累到你的时候，便把这些东西拿出来做个证物。若是到不了这步田地，这银子他们也不敢来要。王婆问：那王庆那里怎么回话？王猛说：你只说老潘家管得太严，一时不好下手，若有机会再告诉他。他那个花花公子的习性，时间一长便会换了口味。王婆见儿子拿了银子和鞋，既不敢上来要，又怕弄出事来，更不敢去找王庆。且说王猛胆子够大的，拿住银子后，立即出去置办了一身行头，带上那双绣鞋，准备夜深人静的时候去赴约。3更时分，王猛到了香秀的楼下，轻声咳嗽了一下，香秀早在里面等不及了，便把接在一起的布条垂下窗子。王猛见后满心欢喜，顺着布条就爬了上去。两人对此渴望已久，根本没有时间说话，香秀就被王猛淫污了。当时全城没有点灯，互相根本看不清脸。事后王猛拿出绣鞋，两人还互相倾诉了一下想念之情，情不自禁，欲罢不能。直到4更时分，王猛才顺着布条下了楼。此后只要是没有月亮，没有刮风下雨的晚上，王猛必然来相会，如此持续了有半年之久。荒唐吧！时间一长，老潘夫妇就看出了女儿的不对劲，便3番5次的审问她，香秀只是不承认。一次，香秀对王猛说：这是我父母已经察觉，最近你先不要来了，万一被撞破就不好了。王猛虽然嘴上答应，但是心中不快，完事之后便回去了。老潘对妻子说：既然这丫头不承认，不如我打她一顿，看她还说不说。妻子说：家丑不可外扬，如果把事情闹大了，最后吃亏的还是我们自己，还要被别人看笑话。我倒是有个办法，不如我们与女儿换个房间睡觉，到时就什么都清楚了。老潘说道：妙招。随后他们便让香秀搬到了楼下，睡觉的时候还把他的房门反锁上。老潘和妻子在女儿的房里睡下，说道：今晚若是有人上楼，我们便以偷盗论罪，当场结果了他的性命，然后窗户也没有锁死，专等抓人。且说王猛听了香秀的话，确实激天莫来，但后来实在忍不住，又想去找香秀，怕被老潘捉奸，随手便带了一把杀猪刀。可是王猛一连去了几夜，连着咳嗽了几声，就是不见香秀放绳子下来。本来他以为香秀睡住了，但接连几天都是这样，便有些不耐烦了，甚至有些愤怒。在一个伸手不见五指的深夜里，王猛直接扛住梯子去了香秀家的楼下，也不打暗号，直接顺着爬进了房间。且说老潘夫妇在女儿房里蹲守，一连10多天都不见动静，便渐渐放松了警惕。当天晚上，夫妻2人兴致很高，喝了些酒，还做了些莫正经的勾当，两人太累，便搂在一起睡住了。且说王猛摸黑到了床边，正要脱衣上床，只听见床上有2个人正在打鼾，心中霎时升起一股无名怒火，心想难怪不理我，原来是又勾搭上别人了。这种无情无义的淫妇，还留他做什么？随后取出杀猪刀，一刀一个，结果了2人的性命，然后把血擦干净，顺着梯子下楼，扛起梯子就往家里跑。香秀见这几天父母也没发现什么，心里松了一口气，但第2天早上发现有些不对劲，一直到中午父母都没有过来给自己开门，
于是费了九牛二虎之力把门拽开，上楼前去查看，只见父母早已死在了床上。香秀哪里见过这种场面，当时就吓得乱喊乱叫，惊动了四邻和路人，大家都赶过来观看。香秀把情况向众人说了，众人见门窗都是好的，感到非常奇怪，只好帮助香秀去报案。这么大的事情很快便在城里传开了。王猛在家里也听说了此事，才知道自己杀错人了，后悔不已，便在家发起无名怒火。王婆见儿子最近不对劲，怀疑此事与他有关，但也不敢细问，吓得连门都不敢出去。知县听说发生了命案，赶紧升堂审问，发现此案有2个疑点：第一，家里什么东西都没有丢失，不像是盗窃杀人；第二，死者与女儿半月前突然更换房间，没有道理。等知县好好打量了香秀的俊俏模样后，忽然想明白了，说道：此案肯定是奸杀，父母发现你与别人有私情，这才更换房间，奸夫见不能行奸，便激愤杀人。香秀听说奸杀之后，心里有鬼，便脸红脖子粗，连话都说不出来，这更加印证了知县的观点，便让左右给他上刑。香秀一个弱女子，哪里经过这种场面，没过几个回合，便把他与王庆的事情招了出来，而且把前因后果说得清清楚楚，但是只承认确实有奸情，但杀人之事一概不知。知县火速派人捉拿奸夫王庆归案。再说王庆，王婆子当时去找他的时候，被一个妓女绊住了，等他再找王婆的时候，王婆便以各种理由推脱。期间，王庆在楼下也见过香秀几次，香秀误把王猛所做之事都扣在了他的身上，因此两人眉来眼去，其实都会错了意。等官差来捉拿王庆的时候，王庆正卧病在家，怎么也想不出来自己犯了什么事。在去衙门的路上，见众人们指指点点，议论纷纷，这才知道怎么回事，心想原来香秀是个不成器的烂货，差点把我也绕到里面去，枉费我一片相思之情。到了大堂之上，知县见王庆风流倜傥，不像是杀人模样，心中有些疑惑，便问道：王庆，你是如何奸骗老潘之女，又把他们夫妇杀死，从实招来？王庆卖弄风流是把好手，但遇上这种事情却吓得屁滚尿流，只是一个劲儿的抵赖。知县见他不招，说道：香秀已经招认，你与他通奸长达半年之久，竟还敢在这里抵赖。王庆一听，简直五雷轰顶，对香秀说：我是对你有情意，但何时与你成奸？你这不是血口喷人吗？香秀也不明白其中的原委，只把他当作是夜里相会的人，两人便你一言我一语的在大堂上吵了起来。众人这才把整个事情听明白，一致认为是王庆骗奸杀人。知县见王庆抵赖，直接大刑伺候，王庆被屈打成招，两人各被打了30大板，被夹在牢中。狱卒知道王庆家里有钱，都想借此敲他一笔。王庆也是死马当活马医，想让狱卒帮忙带他见香秀一面，两人想当面对质一番。最后王庆出了30两银子，狱卒便安排了他们两人见面。两人见面后，香秀还是异常激动，接着破口大骂。王庆让他冷静一下，再把整个事情经过捋一捋。王庆说了自己如何托付王婆，以及王婆后来如何推脱之事。香秀说了自己以咳嗽为号，放不调解人的事情，而且说几乎每天晚上都与王庆来往。没想到王庆却如此薄情狠心，还杀了自己的父母。王庆这才知道，肯定是有人冒充自己，做下了这丧尽天良之事，说道：既然你说我与你相处了半年，那我的音容笑貌你应该是熟悉的，你再仔细看看，是我吗？若真是我，就是死了也不为过。听王庆这样一说，香秀反倒有些犹豫，说道：声音不一样，身子倒看着有些相似，只恨都是在黑暗中，实在没有看清楚，我只记得你后背上有一条疤痕。狱卒们在旁边听了此事，
也觉得不可思议，但听说有东西可以指认，当时就让王庆露出后背查看，根本没有发现任何疤痕。这一下香秀也懵了，才知道自己确实是被人骗奸了，而且还冤枉了王庆。狱卒们发现了重大线索，赶紧向知县报告请功。知县知道此事后，将整个事情原委又审问了一遍，发现此案还有一个关键人物，就是王婆。王婆很快被带到县衙，知县也不问话，先让人打了他30大板。王婆受不了苦，便把儿子拿走绣鞋，以及与儿子诓骗王庆的事情都说了。知县又让人把王猛捉拿归案。抓到王猛的第一件事，就是先查验他后背上的疤痕，果然与香秀所说一致。知县此时已经确认王猛是凶手无疑，但王猛还是叫冤喊屈。香秀一听到王猛的声音，大叫道：“正是此人，他害得我好苦啊！”王猛这才发现人证物证据在，也不好再抵赖，为了免打，便把自己奸骗及杀人的事情统统都招了出来。知县让人先打王猛50大板，问成死罪。王婆因引诱良家妇女成奸，被判流放。王庆虽说没有成奸，但此事皆因他贪淫而起，也被判为流放，只是允许他家里取保那属。至于香秀与人成奸害死父母既成事实，虽说被人骗奸，但也因自己贪淫所致，被当场判为斩罪。香秀听后万念俱灰，心想：我被王猛骗奸，父母因我而死，羞愤难当，我已无颜活到斩首那天。起身便撞向了大堂的立柱上，当场脑浆迸裂而死。可怜一个如花似玉的少女，也为一个淫字害了一家人的性命。知县见香秀当场撞死，心中不忍，一气之下又让人打了王猛50大板，只给他留下一口气等死。然后让人把老潘家中资产变卖充公，买了3口棺材把他们埋了。且说王庆见香秀撞墙而死，心中十分可怜，想到都是因为我的不检点，才害了他们一家人。回家之后，王庆上交了宝银，调养好了身子，在寺庙里摆了一个道场，超度香秀父女3人。从此自己吃斋念佛，再也不干奸淫妇女之事，一直活到70寿终。正所谓万恶淫未首，色字头上一把刀。此故事虽说有些夸张，但却皆是因淫而起，这里面有太多的巧合。如果有一个环节或者某个人存有正念，都不会出现最后的恶果，至今对世人还有很大的教育意义。切莫做那些偷鸡摸狗、淫人妻女的勾当，报应迟早会来，只是早晚而已。相关文章故事来到就完了，你们以后看完这故事，我希望可能给您带来收获。如果您喜欢我分享的内容，您在下方留言，记得要订阅加分享。谢谢您已经看，下期您视频见，再见。